这是一台松井的陶瓷式电暖器，故障的原因是不会热。那我们现在修好之后来做个测试。我按一下。我们先测试摆头是否会正常，因为一只手拿手机比较不好操控。我们在维修完的商品都会做个全面的测试，基本的功能都会帮客人去做测试，所以这边摆头是没有问题的。那我们测试温度调节，先设定到28度。可以看到它的温度会慢慢加温。这种陶瓷式的电暖器啊，其实热都蛮快的。所以我们修好之后，解决掉客人不会热的问题。摆头正常，温度也有，热度也有。那我们暂停摆头。没问题，我们就关机啦。这台关机会做倒数，它的倒数啊，就是会送风，把里面的热气就整个再排掉，会做送风的动作。整个倒数完毕才算是完整的关机。OK， 那现在倒数到0之后呢，这就是完成一个流程了。那这边就修好喽。有家里有类似的东西都可以送过来给星耀做维修哦。